当全世界互林加森林以互人条件速度直直消失的时阵，台湾的森林所以充满生命力的姿态继续直直扩大。农委会伫民国91年开始进行边地景观造林甲绿美化计划，其中花莲边地森林园区是台湾第一座保育成功的边地森林，用艺术的力量取代工程开发的新观念，透过美学甲空间的创意，引导民众甲自然和谐斗阵的森林园区。阮花莲大营大湖边地森林园区是对民国99年下半年开始营造。这个游乐区无一定伫山顶，会当伫边地有一个森林游乐区。阮这个装置艺术的构想呢，是讲来到边地森林园区，全部拢是森林，感觉无其他的物件出现。所以阮讲将这个装置艺术将伊纳入来，摕一寡艺术作品呢，参森林有关系。譬如讲生命宝树，就是阮利用这个漂流木来做营造。我嘛请到周边社区一寡小朋友、大朋友、艺术家斗阵来做创作。阮所营造出来是一种无同款的生命。这个脚踏车长度内底森林长约差不多5公里。我嘛欢迎全国乡亲斗阵来遮花莲大营大湖边地森林园区。花莲边地森林园区用新的环境技术取代传统观光开发的方式。充分结合着生态环境甲文化创意，伫咧空旷绿色原野内底带来视觉感受，或者那像个精彩的室外美术馆。来到花莲，感受边地森林的好看，体验人甲大自然的结合。